滑 Reels 的时候可以插播直播 ，YT 的秀像是你在夜市摆摊，就是你现在这个业绩调动你的版位。脸书的直播不太会再进新人，我们现在走的这个直播结构呢，它会是符合短影音的直播结构。虽然现在脸书的直播你会发现播一播不太会再进新人进来，听说啦，脸书会改，以后在滑 Reels 的时候可以插播直播。那现在以 YT 的 Shows 来说，已经会插直播了。一样这个模式练完之后，以后就等我们 TikTok 上面过千之后开抖音的直播，因为抖音的直播是5分钟、10分钟，就会看你现在直播间的数据，帮你再放人进来。那每1小时结算，重新给你。等于说 TikTok 的直播像是你在夜市摆摊，它会随着你现在这个业绩调动你的版位。比方说你现在乐华夜市刚开的时候，因为你最近的影片数据很好，我给你门口的位置，好不容易给你门口的位置的，把人导进来了，没有办法让他站进来你的店面跟你对话，没有办法站进来消费的时候，他又把你位置往后推了，不会给你大流量。忽然你又把经过的人拉进来，让他成交，买东西，让他打赏，让他留言，他又把你推到前面去，这样是很好玩。